近两年微型电动车市场真的非常火爆，那吉利汽车也是为我们带来了一款全新车型熊猫 mini。 可以看到整车的外观造型呢真的非常小巧，它采用了一个两门四座的布局。另外可以看到整车的前脸呢采用了一个简约式设计，窄条幅的封闭式格栅，外圈通过金色装饰进行点缀，格栅的中央是配备了一个快充口。众所周知啊，微型电动车呢受限于体积的原因，很多都是没有快充的，但是熊猫 mini 在这一点上做的就非常的好，车辆从 30% 充到 80% 只需要半个小时。所以虽然它的纯电续航只有200公里，但是因为拥有快充这项功能，所以我们真的不用为它的续航而担心。来到内饰以后啊，真的有被惊艳到，牛油果绿配色的内饰简直是太亮眼了。另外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座舱的科技氛围也还是不错的，采用了全液晶仪表以及全液晶的一个中控屏，那中控屏的显示清晰度呢也很不错，而且响应速度也可圈可点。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在中控屏的下方是配备了一系列的物理按键，用于控制空调系统，而最下方的换挡机构呢也是采用了一个旋钮的设计，非常的别致。接下来我们看看它的空间表现。好了，我现在已经是把座椅调成了我的舒适坐姿，可以看到我整个的头部空间，哎，两拳多的余量真的是特别的宽裕。那我相信对于这种两门四座的车型，很多消费者还是会关心它的后排空间表现，那接下来我就为大家看一看。来到后排以后，其实它的乘坐舒适性还是不错的，虽然腿部空间比较局促啊，只有两指的一个余量了，但是它后排靠背的倾斜角度真的是很不错，坐起来也很舒服，而且头部并没有压抑的感觉，因为有着一拳多的余量。熊猫 mini 的车尾呢采用了简约式设计，而且可以看到它的线条运用是非常丰富的，以此来营造出了不错的层次感。车尾两侧的尾灯组采用了熏黑式设计，而且在造型上有点类似于字母 D 的样式，而且还有它的一个后备箱开合方式真的是很独特，按一下中间的钮，哎，就可以实现开启。开启以后后备箱的容积虽然不大，但是在放倒后排座椅以后会获得一个不错的延展。